你知道吗？艾伦从始至终都像我一样相信你，帮助你。你现在放弃，就会让他的牺牲变得毫无意义，这才是你欠他的。我会找看守把这封信送给你，以后不要来看我了。这些酒都是我经过多年收藏而来的，可以说每一瓶酒都有它其中背后的故事。大家看看呢，它们的酒标、年份，它们都非常有收藏的价值。这些酒代表了红酒的历史，从几个世纪前的法国酒到当代的美国酒、澳洲酒。我希望我的这次展览和拍卖能让大家对红酒看成是一种文化，去品味的，去感受的。潘老师，这次你亲自出马是因为黄炼已经不在了，对吗？黄炼是那个骗子吗？他是你什么人？他是你的学生，你最优秀的学生，你们合作了很长时间，现在他却被人栽赃陷害，马上就要被告上法庭。作为老师，你有空在这办展览，却没有时间帮他想想办法。难道你已经抛弃他了吗？您对此有何解释，潘先生？黄炼跟你的合作是什么性质的？你跟他酒红酒诈骗有关系吗，潘先生？黄炼是我的学生，这个大家都知道。在短短的两年之前，他还是个一文不名的孩子，是我从街头上把他给捡了回来，然后带他出国深造去学习。黄炼很有天赋，也很聪明。他学成回国后，急不可耐的要发展自己的事业。没错，在此期间我一直在帮助他，在鼓励着他。可是我从来就没有鼓励他做一些违法乱纪的事情。他想成功，想做出一番成就，这一切都是为了一个他深深爱着的一个女孩，他希望那个女孩回到他的身边，他希望那个女孩像曾经一样深深地爱着他，所以才慢慢地走到了今天这个地方。别说是我抛弃了他，一心抛弃他的人是你。你就是黄炼的
朋友，他真的是为你采取犯法的吗？可以跟我们讲讲你们的爱情故事吗？陈姐可以解释一下吗？到底怎么回事？小姐解释一下说说吧。陈小姐，说一说吧。陈小姐，陈小姐解释一下说说吧。说一说吧，陈小姐，陈小姐解释一下，什么事了？到底？哎，你别走啊，别走啊！陈小姐，陈小姐，陈小姐，等等等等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谢谢你啊。郭艾伦的事儿。我都听说了，他真的是个挺勇敢的人。你真的没事儿？我真的没事儿。你呢？你没事吧？我刚才看见蛋壳了。我知道。他现在跟潘潇在一起。他早晚会想明白的，只是时间的问题。没时间了。真的没时间了，他现在很危险。危险？作假和陷害黄恋的人。就是潘娇，所以很危险。来，各位，我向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朱小姐。啊，现在是她的女朋友。她现在还不怎么会品酒，但是她很会喝酒。帮我照顾一下大家，我去那边就行。好，诸位，你们先聊。朱小姐，我敬您一杯。朱小姐，我请您跳支舞吧。你怎么回来了？别去。你是来拯救我的？他已经伤害了太多的人，我不想让你跟着他一错再错。你想怎样？找到证据了吗？没有，但我不会放弃。那天，答应我放弃吧，你不是最听我话了吗？蛋壳，你是不会离开他了，对吗？嗯。如果你毁了他，就是毁了我。你这样只会毁了你自己。我都跟你说过了，你毁了他，就是毁了我。那天答应我不要再回来了。我就当你答应了。
范总，欢迎欢迎。好久不见了。上次那些八二年的牧童，你喝着还顺口吧？你一下要了那么多，我可费了不少周折。真是多谢你帮忙。哎，我听说你有一批新品酒，怎么也不给我介绍介绍？就在我的仓库，有机会给你拿几瓶，出来见识。仓库。看见那天了，他都跟你说什么了？爸说你是个坏人，让我离开你。那你觉得我是坏人吗？你会离开我吗？也许吧，但现在不会，因为我还爱你。就凭这一点，你就是再坏，我也不会离开你。谢谢。这是我听到的最温暖的一句话。
怎么办呀？还能怎么办呀？鬼迷心窍了呗。我看蛋壳就是抱着跟定潘潇的心理了，他愿意做的事儿，咱们谁都拦不了他。他就是这样，脾气倔，不撞南墙不回头。无药可救。我找到潘潇制作假酒的证据了，沙井路12号仓库。赶紧报警，我想办法拖住他。是蛋壳。没事了，他们赶到机场至少一个小时的时间，到那个时候你我已经坐在去法国的飞机上了，没人会把咱俩怎么样的。我们再也不回来了。我们不回来了吗？你不想让我蹲监狱的话，就永远不回来。前面右拐有一个我小时候总是去的地方，我想我都要走了，我要去跟大姐告个别。不行，没时间了。你就让我去吧。我说不行。你疯了。让我去，否则我就不跟你走。你想干嘛？这是什么地方？我小时候每次觉得难过活不下去的时候，我都会来这里。如果我要敢跳，我早就跳下去了。我总是问我自己，我为什么活得这么不快乐，所有人都不喜欢我，是不是我太讨厌了？从小没有爸爸，我妈还酗酒。我觉得这一切都是我的错。如果我要不在了，他们可能还会快乐地重新回到一起。每次我想到这些，我都会来到这里，使劲往下看，一直看到自己害怕，我就自己劝自己说，算了吧。就让别人继续讨厌你吧。别胡闹了好不好？你现在不是孩子了。我觉得现在是时候咱们两个一起跳下去了。我没有这种动不动就往下跳的习惯。那就说我吧，我现在都讨厌我自己。如果我不跟你走，我今生都不快乐，因为我会用一辈子的时间去想你。如果我跟你走，我会带着对一心、黄恋还有郭艾伦的歉疚。蛋壳，潘老师，就让我们在这结束一切吧。好，我认输了。好了吧，
我害怕了，蛋壳。跟我走吧。没有必要这样，我们还有别的路可以选。也许你有，但是我没有。忘掉以前的，我们可以重新开始。你忘得掉，我忘不掉。朱丹珂，你一点都不讨厌，回来吧。伴随着潘潇的入狱，一切都结束了。可是真的结束了吗？我们又该怎样结束我们自己的一切呢？你就这么不愿意再见到我吗？对不起，我不敢。可是这一切不都结束了吗？很多事情都还没有结束，
永远都不会结束。我明白。我在你的项链上看到了他。艾伦还在那儿。我会永远带着他的。那我们的戒指呢？一张，二，单包，四五六七八，哈哈，我赢了。啊，你赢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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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，你欠我几条命了？我都戒赌了，没跟你好好玩。不行不行，我好不容易赢了这么多，不能不算。不是，你老要我老命干嘛呀？嗯，留着救你呗。咱们能不要命吗？那谈宝贝儿。那好吧，谈吧。啊！哎，有车，有车。强壮吗？这是谁呀？奶奶，这是我启林叔。啊，你的男朋友？这么漂亮的小伙子还叫叔？奶奶，我有点自来就。多漂亮的小伙子！太爽了，走。哦，坐坐坐，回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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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奶奶，来来来来，来。哎，不客气，不客气，小
塞子保护着瓶子，塞子本身是透气的，酒装在瓶子里，透过它们慢慢的跟氧气接触，从容的完成那最后一道工序。可是酒一旦打开，塞子就会被扔掉。对啊，那个时候他们的使命就结束了。但可你看，现在我在每一个瓶塞上都刻上了你喝酒的日期，每一个瓶塞都有属于他自己的一个故事，一段回忆。这样你就再也不用把它扔掉了。萧才没能逃走，他之前栽赃给黄脸身上的罪名又回到了他自己那里，他现在已经被捕了。这两天事情已经平静了，您才回来，奶奶，您要是早点回来该多好呀。傻孩子，成长都要付出代价的，懂吗？可是我们付出的代价也太大了，顾艾伦不在了，一心跟黄恋再也没有办法在一起了，蛋壳跟丢了魂儿一样，天天都坐在那里发呆。乔小轩之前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顾艾伦，现在他一下子没有人生目标了，这不公平。相信我，这一切都会过去的。就像我们这葡萄园，每年都有新的葡萄，每年都会有新的葡萄酒。对了，我们酒庄的酒今年怎么样了？马上就可以开瓶了，就这一两天了。可是，在这两年酿酒的日子里，发生了太多的事情，我都不太敢开这啤酒了。开呀！必须把它喝掉啊，这是你们的青春，你们的记忆，你把它喝掉了，你们才有记忆啊，等了老了你们才有回味啊。再说不喝以后酒喝了也没什么味道了。那太好了，奶奶，我们又可以开 party 了。对呀。你也是。是什么呀？是。别动，别告诉我你是为了我才回来的。为什么？哪有那么多为什么？我实话跟你说吧，我是喜欢你，但是我并不爱你，所以对不起啦，那天我想我和你一样，也许我们都爱上了一个不该爱的人吧。那就让我们一起等吧。还不死心啊你？辛辛苦苦酿的酒恐怕再也卖不出去了。我觉得挺好的，至少这两年我都不用出去买酒喝了。哎，好喝吗？嗯，
啊，那谁酿的，很不好喝。趁大家都在，我也有个事儿要宣布一下。我要出国游历两年，去看看外面的世界。机票我都买好了，时间不会告诉你们的，因为我再也受不了告别了。那一心，我要一个澳洲绒毛袋鼠。嗯，好。嗯，杜山，一心，我什么都不要，你只需要从法国给我带一些包啊，然后意大利带一些什么那些手工制的皮鞋，完了那个纽约带一些维多利亚的内衣，我就特别满足了，真的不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小轩。看人家答应。你呢？我。只要你健健康康的回来就行。还有就是，别忘了你扔在老家的姐姐。真是好姐姐，看来一心，你就快要完成你的梦想了。嗯。为了以后能够成为完美的女人，为了自由，为了嫁给心爱的男人，为了不能说的秘密，永远在一起，永远。这许许多多的变故，我们好像都没了以往充满激情的声音和呐喊。也许我们的故事不是很美丽，但它实实在在的是属于我们的人生。我们必须接受并不断地去回味青涩悲苦，但深沉厚重了许多，好像更加……也许是该重新出发，开始另一个新的故事了。在这等着你，在我们一起种葡萄的地方等着你。一心，来一心，快来啊！我赢了。今天的胜负很明显，我赢的是今天是空气动力学。要不然再来一局？再来一局，来。我也要。这次是决一胜负，决一胜负。一、二、三。